哟，你们看，那是谁呀？还能有谁呀？那不就是王后的亲妹妹芈月吗？芈月怎么会在这儿，还做着宫中下人的活计？哼，芈月犯上作乱，诬陷魏夫人，被大王责罚到后花园扫地来了。这个，不会是你们要带我来看的景致吧？怎么样，妹妹？看着还赏心悦目吧？还是算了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我们犯不上招惹他们。怎么？因为他我被禁足1个月，还没出这口恶气呢。哼！见过国美人，樊少使、魏少使。妹妹真是劳苦啊，让人心疼啊。若早知如此，该悔不当初吧。芈月做事，从不后悔。芈月妹妹手脚灵便，倒像是做惯了粗活的人。听说大王除了罚你扫路径，还责令王后好好教训你。也不知道王后准备了多少藤条和板子。宫中愚不可及之人，果然很多。可惜王后今日的板子是打在自己的身上，大约该是有几分疼了。国美人，你擅生是非，谣言惑众，藐视中宫，你可知罪？芈月，你敢教训我？被别人当枪使唤，还到处卖弄，真是愚不可及。站住！姐姐，这死丫头气焰也太嚣张了，她完全就没有把你放在眼里呀。算了吧，我们还是回去好了。你尊卑不分，竟敢顶撞于我！来人，把他拿下！哎呀，可怜呀，可怜！现在让我可怜你，迟了。不是说你可怜？少废话，张嘴！谁敢动手？拜见王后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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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跪下。樊少使，你身子不方便，起来吧。谢王后。我竟不知道，这后宫中原来谁都可以越过我，来处置我的应试。臣妾不敢，王后明察。你是说我糊涂，看不清对错？太阳刺眼，看不清也是有的。哼，好，就算我眼神不济，你倒是说说，这芈月到底有何过错，要你来罚她？她一个没有身份的应妾，居然敢跟我顶嘴！你是宫中老人，自然懂得位分高低，方才胡言乱语，亵渎侮辱我，这该如何处置？臣妾性格爽快，都是无心之言。王后，这国美人好厉害呀，无心之言都能挑拨是非，恶意中伤。若有心，岂不即刻便杀了人？姑姑说得对，我今日不罚国美人本人，但我要罚她那张嘴。她既然喜欢长嘴，那就自己长嘴，20下即可。难不成要我请人帮你，更为妥当？王后，国美人服侍大王10多年了，即便是没有功劳，也是有苦劳的。求王后给她留点颜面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今日我要不罚她，怕她是没有记性。珍珠，是。你给我一下一下的数好了，要打得响亮，打闷了、打轻了都不算数。是。打呀，快打呀！打得太轻，这下不算，再打。王后，火气不必太盛，刚立了夏，还没入伏，火气大了，
容易伤身。大王的长姐，尹夫人，想不到这么巧，在这儿会碰到王后。自大王大婚，我这是头一次回宫，就撞上了热闹。大热天儿，你们都跪着干什么呀？快起来吧！尹夫人明鉴，臣妾无罪，不过就是多说了2句，并没有犯什么大错。王后竟然这般羞辱我！王后乃后宫之主，无论是大错小错，罚你总有罚你的道理。你是后宫之主，是中宫，更应该宽厚仁德，别动不动就罚跪掌嘴，会吓坏人的。尹夫人有所不知，是国美人先动手打人的。是吗？可我怎么看到的，却是国美人被掌嘴，哭哭啼啼的。使劲儿啊！夫人，使点劲儿！使劲儿！好，使劲儿！再使点劲儿！快了，快了！使劲儿！夫人！王后这般羞辱我，我还有何颜面在宫中活下去啊？大王要是不替我做主，那我只好死了。宫中的日子就是这个样子，有人一手遮天，有人就不得不忍气吞声。除了以死相拼，否则就要永远受人欺负。记得先王后还在的时候，有一次唐夫人做错了事情，先王后当着众人面责罚了她。她大约是因为面子过不去，就投环上吊了。结果被她的侍女撞上，救了她的性命。为这事，大王还训斥了先王后。从此以后，这宫里就没人再敢招惹唐夫人了，怕她再死一回。是啊，那次唐夫人运气真好。什么运气好啊？我猜她其实只是做个样子。她大约是预先让她的侍女候在门外，当她踢翻胡床，侍女冲了进来，别人也只能赞她好运了。臣妾参见大王。大王，樊少时就要生产了。怎么样了？樊少时滚下台阶，受到惊吓，身子也受了挫伤。这生产恐怕要费些周折，医女正在里面施救，请大王放心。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！是。夫人，再使点劲儿！使劲儿！赶紧拿水，拿水来！坚持住啊，夫人！夫人，使劲儿啊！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！樊少时生了一位公子。樊少时怎么样？樊少时失血过多，身体虚弱。李密，臣在。寡人将樊少时交给你，务必要让他康复。是。臣妾恭喜大王，又得了一位公子。大王救命！大王救命！又出什么事了？国美人被王后施以掌刑，不堪受辱，投环自尽了。大王，你是后宫之主，看看你做的好事。大王，这不干臣妾的事啊！寡人明明听嬴夫人说，国美人跟芈月口诀几句，你却大发雷霆，让国美人掌嘴，吓得那胆小的樊少时滚下台阶。你呀，太
失望。大王，大王，王后，姐姐，姐姐，太医，太医，姐姐，姐姐，你怎么了？太医，太医，姐姐，姐姐，你别吓我，姐姐，太医，姐姐怎么了？太医，你赶快向大王禀报吧，王后有喜了。有喜了。姐姐，郭美人死了，让永相令好好的把她发送出去。老奴明白。他这个人心浮气躁，但又最贪恋奢华，怎么会甘心自杀呢？母亲，给寡人好好查查。是。眼下后宫总是出事，寡人正想，是不是该把这后宫重新交回给魏夫人主持？依老奴看，禀报大王，太医说王后有喜了。啊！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！马上告诉太医院，派2个最好的太医照料王后。是。这回好了，寡人要有嫡子了。大王，您刚才说主持后宫之人，若此时变动，恐怕对王后安胎不利。算了，以后再说吧。希望寡人没有看错人。姐姐，你醒啦？王后，姐姐你躺下，别动，要好好休息。为什么？你有喜啦！我有喜了。哎呀，真的，我真的有喜了。是。大王呢？大王知道吗？已经派人去通报大王了。大王一定在怪我，樊少时因此早产，国美人又自尽了，我没有管好后宫。今日的事，样样都撞到一起，不能怪你。可是，在大王心里，这些罪过我是逃不掉的。让婢子不平的是，今日之事明明是国美人他们冲撞王后，尹夫人在大王面前竟然不替王后分辨，反而替国美人他们说话。那个女人，我们惹不起，下次见到她，一定要多长个心眼儿。也算王后命好，竟然这个时候有孕。本来这次事情闹得这么大，她无论如何都是难以翻身的。哼，姐姐，就算王后有孕，也抵不过国美人自尽和樊少时滚下台阶的错处，差一点儿是2条人命呢。啊，不对，是3条。这次啊，可够他们担待一阵子的了。哼。国美人自尽，那原也是阴差阳错。估计他本意也就是想闹一闹，让王后难堪。谁想到，他竟会那么笨，踢翻了胡床，胡床居然卡住了门。好一阵侍女才推开门，结果假戏真做了。姐姐，我可是听说幕间正在拷问国美人身边的人。
万一侍女把真情说了，闹不好大王会怪罪的。有何真情？我们既没有将樊少使推下台阶，更没有让国美人上吊啊。姐姐说的是啊。不过反过来想想，王后这时候怀孕，没准是好事呢。王后怀了大王的嫡公子，可偏偏在这个时候失了宠，那嫡公子生出来也是要讨人嫌的。姐姐，到时候你的公子华做太子，那可就是10拿9稳了呀。妹妹，你真会说话。姐姐今日如何？不好，这2日王后都不怎么肯吃东西，本来就害喜，吃了就吐，再加上心里烦闷，人就消瘦了许多。王后觉睡不踏实，听见脚步声人就惊醒，我们都不好说破。王后那是盼着大王呢。自从我怀孕，大王总共来我这里也不过2次。唉，这孩子命真苦，还没出生就和他娘亲一起被大王嫌弃了。王后别这么想，到底是大王的嫡公子，大王怎么会不心疼呢？只是眼下这些乌七八糟的事情搅和在一起，大王不得不对王后疏远，也好显出公平。什么公平？我又没做错什么事。王后是没做错，那芈月呢？事情不都是因她而起？她若不冒冒失失的去抓厨娘，那国美人能借着这个由头辱骂王后，樊少使能莫名其妙的摔倒，王后都是因为护着她才惹出这些事端来。姑姑说的不对，有些事情不是我们想躲就能躲得开的。妹妹来了。外面的花开得好美，这是我采来给姐姐和肚子里的孩子看的。其实刚才玳瑁姑姑的话也不无道理，你我当日都太过冒失，我若能忍了一时之气，也不会落得如此地步。姐姐何苦要自怨自艾？妹妹从不愿意忍气吞声，更不赞成姐姐委曲求全。可如今这件事情都指向交房殿，我是有口难辩。我也觉得那日是赶事，怎么会那么巧？特别是樊少使跌倒，真的有些奇怪。夫人，芈月来了。就说我身子未好，不宜见人。是。看来樊少使还在生我的气，妹妹算是上门赔罪了，行吗？以后人到了门口就不必通报了。是。小公子长得如此清秀伶俐，跟樊少使一个模子似的。跟我一样有什么好？还没出世就滚台阶。奶娘，先把小公子抱下去吧。是。那日和国美人发生口角，妹妹也是无奈。姐姐看到了，我并非挑衅之人，但事到临头躲也躲不过去。但无论怎样，惊吓到了姐姐和腹中的小公子总是不对的，所以妹妹做了件小衣裳，算是给姐姐赔罪了。真是难为你了，都是小孩子家的东西，还要你费心。
东西虽然粗糙，但也是芈月的一片心意。姐姐看看，这风川牡丹是你绣的？是。你用的是锁绣针法，绣得如此灵动，活色生香。就算是秦宫的头等绣女，也没几个有你这样的好针线的。都说樊少使是秦宫里1等1的巧手，什么针线都逃不过樊少使的慧眼。其实芈月的女工还是从小跟魁姑学的，望樊少使以后能多多指点。不敢谈什么指点，不过是比旁人多花了些心思罢了。记得我未出嫁时，曾给魏国国君绣了一件龙凤锦袍，魏国国君因为太过珍爱，除了祭祀大典，从来不舍得拿出来穿呢。看来芈月真是班门弄斧了。姐姐上次跌倒吃了大苦头，可芈月好奇，姐姐怀有身孕，出门走路怎么会这般不小心？哪里是我自己不小心的，分明就是有人要……若不是姐姐不小心，那就是另有原委了。那日王后责罚国美人，我心里害怕，慌不择路，所以这件事说到底还是我自己不小心，怨不得旁人的。听说那国美人的死因有了口供，经过刑讯拷问，侍女采爱交代说，国美人其实并不想死，只是想吓唬人，想以此来要挟王后。阴差阳错，竟用胡床抵住了门，这才送了命。这个国美人，幸亏她死了，不然如何面对寡人？大王说的是。还有什么事没有告诉寡人？那日樊少使滚下台阶，怕是有人做了手脚。芈月告诉老奴，樊少使对滚下台阶之事一直耿耿于怀，但对如何跌倒的原因却是吞吞吐吐，其中定有蹊跷。这樊少使为何不肯说出实情呢？他必有难言之隐。芈月这个丫头不简单，有些事情老奴也是自愧不如啊。好久没有去过王后处了，这会儿天色还早，去王后那儿吧。是，大王。去交房殿。王后，太医说这药是驱暑安神开胃的，王后这些日子吃不香睡不好，让人看了真是着急。天那么热，饭都吃不下，哪还吃得了这苦药？拿走，我不吃。药该吃还得吃，王后怎么可以耍小孩子脾气呢？臣妾见过大王。王后坐下别动。王后为何不肯吃药？药太苦了。确实是有点苦，良药苦口嘛。王后都快要做娘亲的人，得为了你肚子里的孩儿着想。来，寡人喂你。
王后，王后，有件事你要早做准备。何事？王后您怀孕了，这一时半会儿还没办法侍寝。你若不安排应女服侍大王，魏夫人那边定不会闲着。弄不好，大王的心就被魏夫人那边的狐狸精给勾走了。大王近来对我宠爱有加，他心里想要别的女子，我自然不拦着。可你要我安排别的女子躺到他身边去，心里总是别扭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算了。乏了，想睡一会儿。王后合合眼吧，大王一会儿还要来用晚膳呢。玳瑁姑姑，依你看，让谁服侍大王为好？依奴婢看，不如按年纪大小来排列。孟昭氏最为年长，就安排她先为大王侍寝吧。依亲疏，应该是芈月，你怎么不提她？王后，您不是早就答应过芈月，绝不安排她服侍大王吗？我知道你心里在顾虑什么。算了，就依你吧。大王到！臣妾见过大王。不是说过了吗？如今你怀有身孕，以后就免礼吧。谢大王。大王，今日女医治告诉臣妾，凭脉象，臣妾怀的可能是男胎。男儿好，寡人期盼的就是你给大秦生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。他在动了。看样子王儿也想知道父王是不是喜欢他。寡人的嫡子怎能不喜欢？大王，臣妾今日特意让厨子烹制了楚国风味的鲫鱼汤，也不知是否合大王胃口。好，上菜吧。是。大王，请用。你是孟昭氏吧？大王好眼力，臣妾孟昭氏。味道不错。王后，大王，臣妾失礼了。王后怀着寡人的子嗣，王后辛苦了。此刻好了些吗？大王，只怕臣妾眼下不适宜侍奉大王用膳了，请大王恕臣妾告退。再准备一些酒菜，就让孟昭氏服侍大王用膳吧。不必了，大王。寡人还有政务要处理，王后好好歇息。是。
1个时辰后，寡人会派辇教来接孟昭氏。是。王后不必多礼。恭送大王。大王，坐。听说张仪出使楚国回来了。是，此刻他正在殿外候着。这家伙，哼，在楚国是遍地仇人。我以为弄不好他会把脑袋丢在那儿。看来他是个运气不错的家伙。快宣张仪进殿。是。如今张仪是秦国使臣，昭阳虽然与张仪有旧怨，但有晋上在中间斡旋，大约也不能将他如何。大王，张仪出使归来，拜见大王。长子免礼。楚弟子。长子坐。我站着吧。看长子神采奕奕，容光焕发，定是大有斩获。大王说的没错。楚王待微臣奉若上宾，美女酒肉伺候。张仪就趁机劝他与齐国断交，与我秦国结盟。那楚王可答应？微臣向楚王历陈与秦国结盟种种之好处，说的他是口服心服。他为了取信于秦，与齐国彻底断交，已经派勇士专门去辱骂齐军。可是楚王贪得无厌，这回怎么会如此痛快呢？微臣说，大秦会献600里于楚国。什么600里？自然是土地600里。哪里的土地600里？张仪让楚王相信是大秦的商於之地600里。长子出使之前有言在先，怎可没有大王允准，私自将600里秦地赠与楚国呢？大秦别的土地，在下无权处置，而这600里，张仪还是有权私自授受的。大胆张仪！几位秦国使臣一举一动都该秉承寡人之意，你竟然信口开河，胡言乱语，无端将我大秦国土当私家财物随意赠与。大王息怒，大王息怒，大王息怒。那楚王是个见利忘义之徒，张仪若不让他看到些许好处，他怎肯与齐国断交，与我秦国结盟呢？好大的口气！600里肥沃土地，是我大秦数代国君、几十万将士用性命换回来的，在你长子眼中，竟然只是些许好处。来人，把这个妄自尊大、矢口昌言的狂徒拿下，割去他的舌头！张子，木心，芈月，这是怎么了？这个家伙在宣誓殿得罪了大王，大王要割他舌头。张子，你不是出使楚国了吗？怎么刚刚回？天降大任于斯人，必先劳其筋骨，苦其心志，饿其体肤，割其舌头。哈哈哈哈！我张仪为秦国立下了不世之功。可惜世人见识鄙陋，赫赫之功换来了百般羞辱。你将秦国600里土地献于楚国，大王割你的舌头已经是便宜你了。600里，张子，此事可当真？当真又如何？600里不过是个数字。我用我的600里换来了秦国和楚国结盟，明明是占了大便宜。糊涂人永远都算不清楚这笔账。你的600里？自然是我的600里。哦，我知道，
我知道你的600里。那既然如此，你为何不向大王讲明呢？我为何要向大王讲明啊？大王若是圣明，自然知道我张仪就是掉了脑袋也不会把秦国的土地轻易交给楚国。大王若是糊涂，多说又有何用？你这是拿性命在赌气。明君贤臣，心有灵犀，尽在不言之间。不和你这疯子辩了。木心，这是天大的误会，千万在这里等一等我，啊，等等我。月公主，月公主。大姐，我要见大王。大王正在和楚离子商议国事。我要见大王，这事与大秦国事有关。大王正在气头上，我劝你最好不要趟这浑水。大监放心，我来专门是给大王去烦消气的。好，请吧。大王，拜见大王。你来有何事？芈月有要事向大王陈情。你若知趣，快给寡人退下。大王还不知芈月来意，便要将芈月赶出殿去。你是来给人说情的？芈月是来给大王贺喜的。何喜可贺？自古明君思贤若渴，诸国逐鹿中原，得人才者得天下。张仪国士无双，一人口舌抵过数名骁勇之将，朝中能有他这样的人才，是大王之大幸，秦国之大幸。张仪骨舌摇唇，无法无天，擅自将我大秦600里土地赠与楚王，即使寡之，也解不了寡人心头之恨。大王若为600里烦恼，大可不必。此600里非彼600里，大王误会了张仪的用心。什么此600里非彼600里？寡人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今年开春前，大王好像赏过张仪一块封地。不错。大王可还记得那块封地有多大？有多大？臣记得大概是3、5里吧。整整6里。大王大约也不记得那块封地在何处了。那地就在商於。张仪感激大王恩赐，给他取了个地名叫600。这次出使楚国，张仪用自己这600，骨舌摇唇说成600里，诱惑楚王弃其连秦。大王看，这张仪是该赏还是该罚？6里啊！600，6里。那楚王若是知道实情，肯定气得发疯了。寡人不怕他发疯，就是怕他不发疯。他一发疯就会乱来，他一乱来，就会死得更惨。这张仪太过桀骜不驯，他为何不早早说出实情呢？居然给寡人打哑谜，害得寡人气血冲头。寡人定要罚他。那大王打算如何罚他？还要取他的舌头解恨吗？木间啊，在，快给寡人传话，放了张仪，好生安抚。是。寡人过后要重重的赏他。张仪出使楚国，功绩赫赫，著于竹帛。寡人赐张仪月俸100斗，10亿千户。谢大王恩典。哎，大良造，你为何瞪视我张仪呀？明明是你张仪对我目不转睛。我张仪对你目不转睛，是因为我想起来你欠在下一笔赌债还没还。赌债，小人得志。说得好，我张仪是小人，你大良造是君子。君子出言，
驷马难追呀！张仪，你休要张狂。既然我公孙衍与你有赌约在先，那我今日一定言而有信。不是，大良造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张子，别，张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大王，我公孙衍愿赌服输，不就是想让我当众脱光身子爬3圈吗？好，我今天就爬了。胡闹！当初一句戏言，却要当真。朝堂之上，你们是要自己难堪，还是要寡人难堪？回大王，张仪本无此意，实在是大良造多心了。听到了没有，公孙衍？张子都已经说过了，不要意气用事。快把衣服穿好。大良造乃是寡人的大良造，你等都给寡人听好，谁敢再提赌约之事，寡人定不轻饶。是。蓉儿来信了，张子从楚国带来的。信上都说什么了？蓉儿说她很想念我们，日日刻苦读书，希望有一日能早早与我们团聚。1年不见了，蓉儿懂事多了。姐姐，你这是去哪儿了？看你这一身弄的。我刚才在花园里与公子撞比剑，我是木头剑，他是真剑，他占了我很大便宜。那公子壮是魏少使的独子，年纪比你还要小一些，你让让他就是了。快进屋，把衣服换了。我们离秦国越来越远了吧？可不是，再过半日啊，就到了齐国的地界了。公子还想回到秦国？我不知道，就是觉得我在那里还有未了之事。没关系，我们还会回到秦国的。就张子使计离间了齐楚之盟，楚王发现自己上当，恼羞成怒，已发兵10万，直奔武关。众爱卿，对此事有何意见？回大王，楚王大发雷霆，莽撞出兵，又无其他诸国相助，虽无交手，败绩已露。我等谋定而后动，以逸待劳，后之发，先之至，定能一举成功。大王，司马错愿领兵出征。大王，臣甘茂愿率兵伐楚。大良造，你意下如何？大王，既然张仪建议出兵，还是请大王定夺吧。大王，大王，请留步。大王，臣有话要说。说吧。臣猜测，这次出兵，大王本来属意大良造。寡人不是非他不可，而是想借势化解恩怨。可惜公孙衍却故作姿态，与寡人较量。大王不必为难。如今我大秦众志成城，臣愿意亲自领兵出征。你也不用亲自出马。寡人打算安排司马错为帅，去对付楚军。姐姐，姐姐，这么晚找我有事吗？妹妹可曾听说大王要出兵攻打楚国了？我听说了，是楚国发兵攻秦，秦国不得不出兵应战而已。
明明是张仪欺诈在先的，王兄才愤然出兵。眼下两军对峙，千钧一发，秦楚联盟即将破裂。如果此事能够劝说大王退让一步，这事端说不定可以化解。姐姐想让大王如何退让？说服大王再派使者出使楚国，将那600里土地照承诺送过去，不就化干戈为玉帛了吗？姐姐糊涂，这600里土地，大王若想送，早就送过去了。眼下双方已经打算靠实力说话，若没打出个结果，谁肯退让？这可如何是好？此事只有静观其变，急也急不得。大王，魏夫人来了。她来何事？魏夫人说，她刚调制了一些熏香，送给大王驱蚊去暑。让她进来。是。大王，听说你又制香了。论调制熏香，宫里恐怕还真的没人比得上你。走吧。大王谬赞。这几日秋老虎厉害得很，臣妾新调制的这种香，驱虫醒脑有奇效。哼，待会儿让木剑给寡人点上试试。大王是否还记得，华儿出生在盛夏，因为是大王的第一个孩儿，格外疼爱，怕蚊蝇滋扰了华儿，大王亲自为他打扇。臣妾看了，既心疼大王，也心疼华儿，用了好几日，才调制出驱虫安神的熏香。是啊，转眼间，华儿已从咿呀学语的婴儿，长成气宇轩昂的大秦公子。身为长子，华儿一心想为大王分忧解难。华儿听说，大王近日准备伐楚，求我转告大王，他想同司马错一同出征，担当重任。好，华儿这个孩子越来越有出息了。谢大王。这地图上的国家，在周天子时代曾经有3000诸侯。自平王东迁以后，大国吞并小国，到了3家分晋的时候，就剩了20余家。势力最强的为齐、楚、燕、韩、赵、魏、秦7家。此后，这国与国之间的形势看似疆域时时在变，大国对峙之势却僵持了100余年没变。依张子所见，如今是不是又到了变的时候？这周天子之治与当今之事已经大良造。大王在里面吗？30-40年以前，大王正在与张子议事，我这就去通报。不忙。吴起与楚国变法，申不害与韩国变法，我就在此等候。大王可知道这种种变法的结果如何呢？都没有成功。为何不成功？变法害宗族之权，侵封臣之利，因此变法之臣不是不得好死，就是妥协退缩。就连我秦国的商君之法也差点落得个人死法亡。列国之中，诸君继位无不废新法复旧法，可只有大王您杀商君，却仍然推行新法。这意味着只有秦国才有可能成为破局之国，改变这天下的运势。正是。这意味着不管结果怎样，都可以让君臣你我不枉此生，青史留名。大王说得好，大丈夫生当惊天动地，死则轰轰烈烈，绝不可无声无息，枉此一世啊！好，长子，敬你。敬大王。来。哎，大监，
别只想着给大王道，还有张仪呢。老奴迟钝，竟忘了张子海亮。来，禀报大王，战报来了，司马错与公子华率兵丹阳大捷，俘楚军统领躯干，大将军景翠与楚将70多人，斩首8万人，秦国得到了汉中郡。好，太好了。哦，大王，大良造公孙衍来了，让他进来。可他在门口站了一会儿，又一声不吭的走了。算了，寡人过会儿再传他。是。母亲，老奴在。马上给寡人下旨，褒奖丹阳大捷的军中有功之臣。是。贺大王。来，张子。公子真替夫人争气。姐姐为何心情如此之好啊？妹妹来了。今日早朝，大王当着众人夸赞华儿勇冠3军，是降龙伏虎之人才。恭喜姐姐！华儿本来人才出众，这次得胜而归，他在大王心中的地位必然更不一般了。张仪以6里假设600里，骗楚王上当，楚国发兵讨伐，却又丢了汉中，这可真是个天大的笑话。可不是嘛？你听说了吗？今日大王在朝堂上还新设了官位。有这事儿？封张仪为相邦，封司马错为少上造大将军。相邦？相邦这个官位可是秦国从来都没有的呀。难道大王为了重用张仪，因人设事？这连你都能看得出来呀。公孙衍原为大良造，集军政大权于一身，而如今权力3分，国政归张仪，军政归司马错，大良造的权力算是被架空了。如今公孙衍告病在家，不问朝政，大王对他也是越来越冷了。姐姐，大良造与我们同气连枝，他失势，那岂不就是你我失势吗？是啊，这也是眼下我最担心的事。大王政务繁忙，小臣只是偶然小恙，还有劳大王亲自登门探望，令微臣心中惶恐。爱卿是寡人肱骨之臣，爱卿久病不愈，大秦朝堂上不见大良造之踪影，实在让寡人食无味，寝无眠。大王言过其实了，我公孙衍如今在朝中，早已是无足轻重之人。微臣刚刚听说丹阳大捷，还没来得及向大王贺喜。丹阳大捷，乃秦国君臣一心的结果。寡人历来深信，君王待臣子如手足，臣属待君王则如心腹，内外相依，上下相随，浑然一体。君王待臣子如犬马，臣属失君则如路人，陌路相逢，冷眼相对，君臣分离，背道而行。大秦若无君臣同心同德，哪有今日的成功？大王所言极是。上一次送来家书，王兄和母后的身体尚好，怎么才几个月就……都是张仪那小人害的，他卑鄙无耻，害我楚国，害我大王。说起来，还不是因为当年和氏璧师道，他在楚国曾经受辱，从此便对我楚国恨之入骨。大王在得知丹阳战败的消息后，便口吐鲜血，至今都卧床不起啊。当初我嫁到秦国，
王兄和母后指望秦楚联姻，相互帮衬，不料才1年多光景，两国交恶，兵戎相见。难怪母后在信中会责骂淑儿无能。作为王后，一不能袒护母国，二不能阻止夫君近君子远小人，任凭张仪等奸诈之徒横行朝堂。淑儿实在是羞愧。王后不必自责，眼下就有一个机会，王后可为楚国周旋。请讲。只要秦王肯将被俘之楚将屈盖、景翠等人送回楚国，并归还汉中之地，这秦楚两国仍有重修旧好的机会啊。那伤于600里呢？这哑巴亏也只能楚国自己咽了。好，请转告王兄和母后，淑儿尽力而为。那在下告辞了。玳瑁姑姑，快给我梳妆，我要去见大王。王后现在就去，是否匆忙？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秦楚交恶，不然有朝一日我们会在秦国都抬不起头的。大王对王后宠爱有加，王后慢慢劝说，说不定大王会回心转意，跟楚国重交旧好。王后，魏夫人和魏少使求见。他们来做什么？黄鼠狼给鸡拜年，他们这会儿来定没安好心。那我告诉他们您身体不舒服。等等，还是见见吧。让他们进来。是。姑姑收好。好。臣妾给王后请安了。难得2位姐姐来我这里，快赐座。是。王后怀着身孕，不必为我们忙碌。我们是去看唐夫人，正巧路过交房店，又因前一阵子臣妾得了一些上好的枣花蜜，想这东西安神最好，特地给王后带来。多谢2位姐姐惦记。其实我一直吃得香甜，睡得安稳，什么安息香、安神茶之类，在我这儿都是多余的。果真如此，那王后真是好福气，在这后宫里能像王后这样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都能够想得开的，掰着指头也数不出第二人来。我又没做什么亏心事，有何想不开？人不一定做了亏心事才会想不开呀，人心贪婪，日思夜想也会坐立不安。臣妾就听说过楚国有蛇吞大象的奇观，魏夫人勿听谬传。王后是忘了，《山海经》中就有楚蛇吞象，3岁而出其骨之说呀。那是8蛇吞象，与楚国无关。哦，是吗？那贪图秦地600里，却丢了汉中600里的笑话，这总该与你们楚国有关吧？的确不是蛇吞象，那是猪吃老虎。这等蠢事被世人弹齿够笑，如坐针毡的滋味儿，王后该是领悟极深的。你们放肆！怎么，王后恼了臣妾？哎呦，臣妾跟魏少使本是真心来跟王后说闲话，给王后解闷儿的。若是讨不到王后的欢心，只能怪我等愚笨了。既然王后是心宽之人，臣妾说2句笑话，王后不爱听就当耳旁风便是了。其实这一阵子，宫里内外都在说那600里的笑话，大王听了数遍，依然说这笑话有趣得很。好了，王后安心养胎吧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
站住！把这坛子扔出去！什么造化蜜，明明是害人的毒药！是。王后不要理睬这等刁妇，他们就是故意来气你的。你气了，就是招了他们的道。怀着身孕，凡事要为肚子里的孩子着想。我正是为了腹中的胎儿，才更忍不下这口气。我是楚国第一公主，嫁入秦宫为后，楚国兴，我则地位稳固；楚国弱，我则危机重重。那魏延还不是因为看到我王兄被张仪戏弄，丢了土地又兵败，才趁机来羞辱我。如若秦楚真的交恶，我这腹中的孩子也会受到牵连，前途堪忧。玳瑁姑姑，你去把芈月找来。我现在分寸全乱，我想要她给我出点主意。王后也太相信芈月了吧？世人皆知，芈月与那张仪往来甚密，害苦了我们楚国的就是张仪那小人。我不信芈月会眼看着母国衰败。那可说不准。玳瑁姑姑，给我梳妆，我要去见大王。此刻就去吗？此刻就去。一定要去吗？一定要去。姐姐，姐姐，哎，月儿，你来的正好，与我一同去。姐姐要去哪儿啊？去宣誓殿。姐姐，去不得。为何？姐姐刚见了楚国使臣，就要去宣誓殿。那姐姐是以秦国王后的身份，还是以楚国公主的身份去见大王？自然是秦国王后的身份啊。那姐姐就要去恭贺大王，秦军丹阳大捷，获取汉中。你昏了头了？不是芈月昏头，是姐姐一时气血冲头，打算做绝不可做之事。我虽是秦国王后，但也是出身楚国的嫡公主。两国交恶，母国受到伤害，芈姝更该挺身而出，义不容辞。姐姐诧异，两国相争，姐姐若想说和，就该有适宜的说和之词。若只是一味的偏袒母国一边，会让人以为姐姐嘴上说自己是秦国王后，可行事却还是楚国公主。姐姐是后宫女子，嫁夫随夫，不该贸然干政。大王是我夫君，这事也是我家事，你若怕事，就不要去了。姐姐火急火燎，即便劝谏，也切不可情急。姐姐，姐姐，这次秦军占领了汉中，拔掉了楚国往日插在秦楚之间的楔子，将关中、汉中连成一片，对周边6国形成了居高临下的压迫态势。长子，你立下头功，寡人敬你一杯。谢大王。大王宏图在胸，张仪乃是局中一走卒罢了。敬长子，敬长子。王后，大王正在设宴庆贺丹阳大捷。我要见大王，让我进去。如果让王后进大殿，小的担待不起。让我进去。不能进，王后。让我进去。让他进来。臣妾参见大王。王后本该在交房殿安心养胎，贸然来此有何事？臣妾有要紧的话说给大王听。秦楚两国相邻，唇齿相依，双方兵刃相见，实在令人痛惜。眼下战事早已结束，王后用不着为此焦虑。既然战事已罢，难道大王就不想与楚国重修旧好？
如何重修旧好？抚慰并释放俘虏的楚军兵将，归还楚国汉中之地。王后爱乡心切，希望两国交好，就不该让秦国割肉去补楚国的脓疮。秦楚两国交战，楚国出兵在先。如果这次赢家是楚国，难道楚国还会释放我秦军之将领，归还我秦国之土地吗？秦楚交恶都是因为你张仪行事不端，你怎有颜面立于朝堂之上，还说三道四？这里是秦国的朝堂，我张仪拿的是秦国的俸禄，我上对得起秦王，下对得起秦国的庶民，为何没有颜面呢？列强纷争，楚国乃强国之首，我张仪不去谋划那些小国，偏偏针对兵强国富的楚国，还不是因为楚国行事不堪，自取其辱？你张仪行骗，竟责怪我们楚国的不是。楚国国君贪婪，与我秦国联姻，是为了贪图我大秦商於之地600里，数次讨要不成，企图联合齐国出兵伐秦。难道我秦国不该奋起反击吗？为王者厚德载道，臣妾恳求大王清除朝廷奸佞。寡人用人以德为本，满朝文武以忠为纲，何来的奸佞？世人皆知那张仪乃是反复无常的奸佞小人，秦国以他为相，定让列国笑话我秦国小人当道。大胆！我大秦建国数百年，从不允许妇人干政。你不识大体，强闯大殿，辱骂重臣，顶撞寡人，哪里配得上一国之母的身份？大王，臣妾苦口婆心，良言相劝，只求大王清除枉昧，以正纲常。闭嘴！王后已经神志不清，来人，在，即刻送王后回宫，面壁思过。大王，王后身子重，大王，臣妾还有话，奴婢送您回宫。大王，大王，臣妾还有话还没说完呢。王后，大王，王后，快叫太医！禀大王，王后的脉象时速时缓，太尉不可有大碍？臣已让女医治为王后扎了几针，以稳胎象。从今日起，王后不可随意走动，不可操劳忧心，更不可情绪大喜大怒。你们可听到了？奴婢不敢有任何怠慢。既然王后养胎，不可操劳忧心，这后宫事务还是重新交还给魏夫人，让唐夫人协助着办理。是。王后需要静养，从今日起，后宫嫔妃们来向王后请安，只在门外，不得入内。王后没有寡人之令，不得离开交房殿，大门给我关好，免得闲人打扰王后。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姐姐，大王，夫人重掌后宫，可喜可贺。恭喜夫人！不过是王后不能理事，少不得再辛苦我一些，也好为大王分忧解难，为各位姐妹操心吧。姐妹们一向体谅我的辛苦，如今也只是依照旧例办。各位姐妹，请坐吧。谢夫人。上茶。姐姐，这是我给你备的贺礼，恭喜姐姐。虽说王后不能立誓，
但是王后的应签孟昭氏已经侍寝，按理说这后宫设宴应该请她一起。姐姐说的有理，他们来不来是他们的面子，我们请不请是我们的本分，免得让人家以为我们这边分帮分派似的。我给魏夫人说了，可她说处女休想再翻身了。王后身边那几个应女被扫地出宫，那是迟早的事。不到最后尘埃落定，一切预言都为时过早。恭贺夫人重掌后宫，恭喜夫人！还不快把门关上！姑姑，外面在闹什么呢？今日风大，外面树叶被吹得哗哗的。珊瑚，去把窗子关上。是。王后，时候不早了，早点歇息吧。姑姑又何苦要骗我？宫里本来就是如此，盘高踩低的。别说那些嫔妃们，就是内侍婢子们，跟了得了势的主子，即可耀武扬威，跟了势了似的，马上抱怨连天。从小到大，我在储宫里看得多了，只是没想到会轮到我头上。王后别急，还有不到2个月，胎儿就足月了。只要您能生下一位小公子，这后宫还是你的。哪有那么容易？2个月足够宫里风云变化几回了。王儿落地前，大王若仍恼怒于我，就算这孩子生下来，也不会讨大王欢心。现在想想，芈月当日拦着我，也真是一片好心。芈月呢？她怎么没来看我？平日里我有什么事情，她都在我身边与我商量的。哦，也是。大王不让任何人进入交房殿，也把月妹妹挡在外头，这可怎么办啊？玳瑁姑姑，这是王后赏给你的。这不年不节的，王后何以赏我？孟昭氏，你是王后的陪嫁应女，自你到秦国，王后一直把你看成心腹之人。论亲疏，芈月是王后的亲妹妹；论容貌，那景氏也不输于你。可王后还是选中你首先为大王侍寝，可见她对你的器重。是。因此，你与王后一荣俱荣。眼下王后正受挫折，身处困顿，正是用人之际。你要用心好好服侍大王，让大王对王后回心转意。王后对臣妾恩宠有加，臣妾定不辜负王后。大王，大王，芈月有一事不明，要向大王请教。说吧。芈月听说咸阳有一女子，
在家是好女儿，在外是好媳妇。有一日，娘家人和婆家人一言不合动手打了起来，都喊那女子帮忙，弄得那女子好生为难。大王可有处置的办法？若那女子想做婆家的好媳妇，就该一心帮着婆家；若她想做娘家的好女儿，那就休婚，回娘家去吧。难道就不能两全？不能。也没有是非对错？当然有。那谁对谁错，谁来评判？那就要看谁人说，对谁说，怎么说。哦，我明白了。大王，芈月为了王后的事情，已经往大王的承门殿跑了好几次了。那小丫头倔强，但对王后倒是忠心耿耿。既然如此，不知为何王后安排身边的应女侍寝，却从来没有芈月。谁都能看得出，芈月的心思不在这里。回去替寡人传旨，把楚国那些被俘的将领们都放回去吧。是。哎，你这是把寡人往哪里带的？大王要去哪儿啊？是你把我带到这里来的。大王日日忙于公务，难得到园子里转一转。前一阵儿啊，这儿的菊花开的是要多好有多好啊，眼下呀都快开败了。拜见大王。免礼。你们在做何事？今日是吉日，臣妾特地沐浴更衣焚香，前来采集花草，以供奉在臣妾房中神龛面前，替大王和王后祈福。为寡人和王后？是。都祈了什么福啊？大王英勇神武，威冠群雄。王后贤良淑德，风华绝代。臣妾想祈求上苍的神灵，保佑秦国风调雨顺，保佑大王和王后恩爱和睦，更要保佑大王即将出生的嫡子康泰平安。只是祭祀祈福要有虔诚之心，你这花红柳绿，只怕诸神会怪罪。你还是洗净脂粉，重新沐浴更衣，再做吧。姑姑，您看我舞的如何？你这剑是打哪儿来的？是魏少使的儿子公子撞的。你拿人家东西干什么呀？是公子撞他丢弃的，我在草丛中捡到的。你看，都生锈了。呼，嘿，吼，呼。他好久不见主人，思念得很呢。他是思念草原的风声，旷野的辽阔，想让我带他出去。你不会真的想要离开这儿吧？我一直打算，只要找到幕后真凶，报了仇就走。可直到今日，一事无成。眼下舒姐姐又有磨难，我自然更是走不了。所以你郁闷得很，就来找他了。你说我该怎么办？事事都毫无头绪。你有难处，何不去求我父王开恩帮忙？世上可以欠钱，但不可以欠人情。大王若是开恩，我两手空空，无以回报。你是王后的陪嫁，你可以侍寝呢。父王可以给你名分，为你遮风挡雨。
你知道我心里有人，虽然他已经不在了，可他一直在我心里。树上的叶子已经开始发黄了。孟昭是这个无用的东西，奴婢花了那么多钱疏通，他好不容易见了大王，竟然几句话就被大王打发了。这是怪不得他，大王本来就对他淡淡的。大王的心思太难猜，难也不难。大王看重心思聪颖，胜过脸蛋俊俏。后宫中像芈月那样的女子，凤毛麟角。只可惜芈月不肯，不然大王那边……王后诧异，幸亏芈月不肯。王后想想，要是芈月肯了，王后会真的高兴吗？我有什么高不高兴？肚子里怀着大王的嫡子，却被禁足在此，见大王一面都成了奢望。好在幕间隔三差五的替大王来问候，那只是例行公事。大王并非儿女情长之人，人不见，情就更淡了。示威示威，胡不归呀？谈何容易！相位在那边等待先生已久，魏王已经在边境调派人马，随时准备迎候先生入魏。先生还在犹豫什么呢？我和秦王虽然意见相左，但我仍然是秦国的大良造，怎可轻言离去？不求封百里侯，但求展平生愿。先生与商鞅皆是百年难遇之奇才，有岂可居于一国一域、一人一情呢？纵观列国数百年风云，有几个国君真的能够以国相托？岂有管仲？但管仲之后再无管仲。秦得了一个商君，不会再有第二个商君了。大丈夫伸展才能，改天换地。先生与其在秦国与秦王论短长，莫如回魏国，与秦国争短长。你回魏国，替我转告魏王，多给我一些时日，容我筹划。大王，邢夫人派人送来了急信。明日，寡人要去北郊行宫，你就不用跟着去了。是，大王。还有，去告诉魏夫人，寡人会在邢夫人那边住上几日，后宫之事就交给他吧。是，大王。姐姐，妹妹来了。姐姐，你听说了吗？大王出宫了。母亲刚才来过了，说大王去了北郊行宫，要在那儿住上几日。眼下王后被禁足，大王又不在宫里头，你去给永相令景离传个话，就说让他该干什么干什么。妹妹明白。你们快些收拾好了，就准备午膳吧。再有多半个时辰，芈月就该回来了。好。给我拿下！你们想干嘛？魏少使之子公子壮丢失了一把宝剑，魏夫人命人彻查，终于发现了行窃之人。大秦有秦律，秦宫有宫规，在下
只好不客气了，带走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呀？你干嘛？哎，放开！小冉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小冉！小兔子！老这是芈月所住之处，无论何事，只有王后才有权处置。你们回国！大王要王后静心养胎，他什么事也管不了。如今呢，是魏夫人奉旨主持后宫。走！不行！小冉！姑姑，快去找芈月！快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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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冉，你不能进，你不能进呐！小冉，姐姐进！放他进来！小冉，姐姐来了，不怕。永香莲为何恐我弟弟？奉魏夫人之命。魏夫人？魏夫人为何抓个孩子？你弟弟偷了公子状的宝剑，按照秦律要砍去双手。那宝剑不是我偷的，是我捡的。更何况你芈月也是读过书的人，岂不知礼法有云，男女7岁不同席。即便如此，此处是后宫，除了大王和各宫公子之外，不可以有其他男子，除非处过宫刑。小冉捡了公子状丢弃的宝剑，就算有错，也绝非偷盗。至于后宫无外男，小冉是我弟弟，如今也不过是个10多岁的孩子，何况此事我已经得到王后的允许。王后许可是私情，我行的却是秦法宫规。后宫不容外男，若是偶然闯入，或可逐出了事；若是奉诏而入，也不可过夜。你这个弟弟在宫中居住，已非一日，为避人口舌，只能宫刑。不准碰我弟弟！不准碰我弟弟！放开我！姐姐救我！姐姐，不准碰我弟弟！你敢动我，死你全家！放开我！你动我！哟，气性还真大。可惜呀，景离孤身一人，吃饱了全家不饿。你找我来好了。别碰我！别碰我！你我无冤无仇，何至于此？我奉命行事，只是魏夫人有话，一定要等你来了才能动手。现在啊，时辰正好。姐姐救我！这样水嫩的小童，只要1刀的功夫，就成全他了。别碰我弟弟！放开他！我求你了！你要什么我都答应你，不要碰我弟弟。我可什么都不要，只是魏夫人要什么，我就不清楚了。好，我懂了，我去找魏夫人。芈月是聪明人，早这么做，省了多少周折。姐姐，我好怕。小冉，别怕，姐姐一定想办法救你，别怕啊！等我，一定等我回来。姐姐一定要来救我！夫人，芈月求见。芈月来了。我在焚香，如此雅事，只能心静，千万急不得，只好怠慢了。心思恶臭的人，再焚香也无济于事。有人死到临头，还敢嘴硬啊？你要害我，就冲我来，不要害我弟弟。谁敢害你呀？
你可是当今王后的妹妹。至于那个违反宫规的小童，大王委我主持后宫之重任，不好因为你是王后的妹妹，我就徇私舞弊，只好按照规矩办了，对吗？魏夫人用不着兜圈子，你说吧，究竟要如何，你才能放了我弟弟？妹妹这话可就说差了，我向来都是与人为善，成人之美的。我看你在王后身边日日委曲求全，也并未得到什么好处。妹妹如此启年月貌，若是只以幼女身份终老秦宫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先王后陪嫁中有一小臣之子叫魏成，20有余，与芈月年貌相当。我意欲为你们做个媒，这对玉姬为聘，如何？你要我离开这里？不是离开，是风风光光的嫁出去。只有这样，你才会放了我弟弟。2日之内，我会安排你出宫成亲。你与他成婚后就离开咸阳，随他去大梁吧。你那弟弟姓魏，说不定我们还是同族呢。我会为他在大梁安排一个出身，如何？只可惜我是王后的人，不能由你左右。眼下王后自顾不暇，哪里还护得了你呀？更何况你是心甘情愿的，她不能为了一己私欲，就耽误了你的美好姻缘。你如何才能叫我心甘情愿？这难也不难。王后眼下被禁足，是再好不过的了。你乖乖地按着这上面的话抄写一封书信，就说你和魏成两情相悦，要和他白头到老，共度终生。辛苦你回去就这么做。明日我派人拿着这封书信去跟王后提亲。魏夫人筹划得好周全。为了成全你们，总是要滴水不漏的嘛。我要是不写呢？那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明日一早，我若是拿不到这封书信，你那个弟弟可就一刀全了了，从此倒也干净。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快去禀报王后，说我有要事，必须马上见她。稍等。丹茂姑姑，快带我去见王后。你是故意为止，还是昏了头了？大王有令，外人一律不准进入交房殿。那麻烦姑姑把王后请到门前。你安的什么？你安的什么心呢？王后心情愁苦，日夜难眠。今日好不容易能睡个午觉，你又来打搅。你有己无人，根本不顾王后有孕在身，又被禁足的辛苦跟烦恼。魏夫人让永相令捆了小冉，说小冉违反宫规，要施宫刑。魏夫人眼下主持后宫，要杀要罚，谁能拦得住啊？何况秦宫有秦宫的王法，那魏冉被罚，该是事出有因。且不说王后正受挫折，大门都出不去，就算她还能说得上话，因为你们俩姐妹的关系而袒护你，定会被人诟病。还是回避为好。魏夫人捆小冉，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她是要把我赶出宫去。哦，她用弟弟的性命来要挟我，逼我嫁给一个魏国小臣之子，说明日是最后期限，若得不到我的承诺，她就要对弟弟下毒手。
这事可就难办了。按理说，你是王后的陪嫁应试，婚姻之事轮不上魏夫人插手。可眼下王后被禁足，又身怀6甲，若硬撑着为你出头，与那魏夫人纠缠起来，弄不好有了闪失，谁能担待得起呀？你一向疼爱魏冉，定不肯叫她受苦，但不苦她，就只好苦你了。此事还是你自己做个决断吧。呆猫姑姑，呆猫姑姑，你一定要帮我！呆猫姑姑，芈月，你可是公主身份，怎可给我一个奴婢下跪？我知道，姑姑一向不喜欢我，可眼下救人性命是大事，求姑姑一定要帮忙。王后已经自身难保，你还是不要连累了她才好。何况你芈月一向足智多谋，就算没别人帮忙，你也能过了这个坎儿。呆猫姑姑，关门！呆猫姑姑，呆猫姑姑，呆猫姑姑，姑姑。这整日里躺着，躺得整个人都软了。再过几日，小公子就要出世了。女医治说，让您没事啊，多走动走动，免得生的时候太受罪。玳瑁姑姑呢？玳瑁姑姑，你刚才去哪儿了？是不是月儿来了？哦，是芈月，来给王后问安。听说王后午睡就走了。也是，好久没见月妹妹了。姐妹说话还要隔着堵墙，不如不说。再扶我在屋里走走吧。芈月只是一个小小的陪嫁应妾，母亲竟然用这种手段将她逼出宫去。她虽然是一只小泥鳅，却总在这后宫掀起大风浪。王后欺辱母亲，也是倚仗于她。除了她，这后宫会敞亮许多。听说，王后已被禁足在交房殿，大权重回母亲手中。那芈月再想作怪，又能将母亲如何？君子以私患而预防之。既然她是祸水，当然不能留。论人品相貌，那芈月都是上等女子，可母亲竟然要将她许配给一个普通小厮。华儿，此事与你根本无关。难道芈月也给你灌了迷魂汤？孩儿觉得明珠暗投，实在可惜。你莫非是疯了？竟然会有这心！她是王后身边的应妾，随时准备给你父王侍寝。若让你父王知道你有如此打算，心里会如何恼恨于你？太子之位，想都不要再想。可既然母亲要让她嫁给别人，为何不成全自己的孩儿？花儿，你可要想清楚，你是大王最看重的长子，日后是要继承王位的。若想成亲，也必须是和诸国的嫡公主联姻，助你成大业。那芈月应妾之身，毫无背景，她能帮你什么？母亲，不必再说了。由此看来，这个芈月就是个狐妹子，在宫中更不能留。芈月，我已听说你弟弟魏冉之事，这些人趁我父王不在宫中下此黑手，行事卑鄙。眼下王后虽自顾不暇，但只要她肯出面，魏夫人他们不得不忌讳她3分。可眼下，我想见他一面都不行。
这么说，连王后都不能庇护你了？魏夫人他们鬼祟伎俩，害小冉，就是为了害我。我豁出去了，大不了拿我的命去抵小冉的命罢了。你这是以卵击石，眼下还不是拼命的时候。这是我的出宫令符，你拿上，去找我父王，他此刻在北郊行宫，骑马去快些，悄悄走，不要惊动任何人。都已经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犹豫什么？拿着。我不想向你父王讨要任何东西。你当真以为我父王是施恩图报之人？况且，你要先过了眼前再说。其实你知道，我父王心里一直很喜欢你，而且，我父王是个有情有义、很值得人仰慕的男子。子歇，子歇，你能听到我说话吗？月儿。姐姐身受之苦，小冉心灵有关，我要去救小冉，去救姐姐，子歇会等我的。记得公孙衍刚到秦国的时候，还是我给大王引荐的他。那时候的公孙衍，青年才俊，意气风发。第一次与大王见面，他与大王仿佛是前世的缘分，促膝交谈了一夜。寡人因公孙衍攻占河西之地，和诱服魏国主将公子昂的功劳，封他为秦国的大良造。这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殊荣。寡人真不信他会背弃大秦。大王，人心是会变的，有的人永远贪心不足。何况眼下张子与大良造水火不容，魏王又不停地差人给大良造送礼，我想目的只有两个：一是为提醒他还欠着魏国的人情；二呢，是为让他知晓，说到底，只有魏国人对魏国人更亲一些。当下秦国权力三分，张仪与公孙衍相争，正好让公孙衍再生意念。公孙衍一向是心高气盛，魏王对公孙衍又是志在必得。对于公孙衍，大王还是尽人事，听天命吧。大王，穆坚来了，让他进来。是。
大王，出了何事？是关于芈月的弟弟偷了公子壮的剑，魏夫人要施以宫刑。你是如何知道此事的？是魏良人叫侍女给老奴报的信儿。这个魏良人倒是个有心人。这个事说小也小，说大也大。老奴拿不定主意，所以才决定跑这一趟。一个小女子遇到这种事情，该是天塌了。大王要帮她，他要寡人帮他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是。来，喝酒。哎呀，后宫之事不胜其烦，大王到我这儿喝杯酒都不能踏实。当初长姐为我打理后宫的时候啊，寡人的耳根子清净多了。后宫女人多，是非也多，但大王过去好像对这些是是非非并不往心里去。后宫没变，大王却变了，是不是？大王又有心上之人了？长姐有雍大人常来陪伴，在北郊行宫过着神仙般的日子，还拿寡人来打趣。这么说，大王今晚住在我的宫里，难免孤单，让姐姐安排一个好女子给大王侍寝，无妨。大王，芈月来了。她来了？是。她真的来了。看看去。哪个芈月呀？是不是那个伶牙俐齿的小丫头？是。这么说，今夜不用我安排，大王也有侍寝的人了。此事寡人已经知道，既然有王后的应允，宫刑可免，但按秦律，偷盗他人财物必须责罚，哪怕是寡人的兄弟，也不能网开一面。眼下魏夫人执掌后宫，行事虽有些急躁，但并无大错。那不是偷，那把剑是公子壮丢弃在草丛里的，是生了锈的。怎么不是偷？那是谁家的园子？他拿走那把剑，告知了公子壮，并得到许可了吗？大王明示芈月，如何才能救弟弟？我大秦以法立信，刑上大夫，寡人帮不了你。芈月，你还是回去吧。大王的心情你不是不知道，就是你在这儿跪上一晚上，也不会有结果的。大剑垂怜，能否安排芈月今晚侍寝？你说什么？芈月山穷水尽了，连这性命都不在乎，哪还在乎这身子？眼下只有这法子了，望大剑成全。
给寡人宽衣。你今日怎么了？连宽衣都不会了吗？怎么会是你？你以为如此就能救你弟弟吗？明月是情，心甘情愿。丫头，你的心思明明白白写在脸上，你有难处，有求于寡人。可你知道寡人这一辈子最痛恨的是什么吗？就是被人利用。大王恕罪，明月出此下策，的确是走投无路了。你对寡人并不真心，何苦如此？明月，别无选择。起来吧，寡人从不强人所难。你跪着也没用。你打算让寡人做什么，是你的事；寡人打算做什么，是寡人的事。你出去。4时，他们就要对小冉动手了。真是稀罕事儿，你芈月也有服软的时候。听说你昨日从我这儿走后，去求过王后，却吃了闭门羹。我倒也是好奇，这王后一向是把你当成救命稻草一般，这次怎么就轻易放手了？怕是自顾不暇，只好把你当成弃子了。其实王后也应该心存谢意，我给你安排的去处，并不算差。多说无益。这是你要我写的那封信。一手交人，一手交信。刚才我还在担心杀只鸡临死前还得正正翅膀呢，你可是惯于作怪。把你写的拿过来，让我细细看看，免得你在里面再耍什么把戏。见不到小冉，你休想拿到这封信。你若不给我这封书信，你那弟弟可就性命不保了。夫人，夫人，那小童他……你来的正好，把那小童给我带到这里来。不是啊，
木剑方才领人去了隐宫，把那小野种给带走了。什么？没事儿，小冉，没事儿啊，不疼。小冉，小冉，姐姐，小冉，吓死姐姐了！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让姐姐好好看看。哎呀，哎呀，怎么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木剑说，按大秦令，偷盗必须砍首。但秦王下旨说，念及小冉年幼，就割了一个小手指头。可怎么办，小冉？姐姐，我小冉不好，给姐姐惹下这么多麻烦，请姐姐处罚。不怪小冉，小冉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是有人心存恶念，故意要害我们。那该怎么办？自今日起，姐姐一定要用性命来保护你们，让恶人再也不能欺负到我们头上。不哭，小冉。大家手脚都利索点儿，把这院子都给我打扫干净了啊！还有那边，还那一边，啊，大监请留步。哎呦，是魏夫人。想来大监不会不知，大王已经命我主持打理后宫事务。今日我本想依照宫规处罚一小童，大监为何出手干预？老奴也是受命而行啊。奉谁之命？大王。大王？这不可能。夫人是怀疑老奴在假传大王旨意。大王他不在宫中。大王耳聪目明，夫人若是对老奴有责怪之处，可以向大王直接请旨问责。夫人恕罪。大王今日回宫，老奴还有很多杂物要去处理，告退。你们唱的是什么呀？先生没有教过你吗？这是《诗经·黄鸟》。诗经。公子怎么了？黄鸟。黄鸟。应当是竹鸟更妥。不，是黄鸟。悄悄黄鸟止于棘，谁从木工？子车燕兮。悄悄黄鸟止于棘。哎，谁从木工？公子冷了吧？我们去那边喝碗澡汤，暖暖身子。谁从木工？刘少，哎，来了。好，这边，谢谢客官。客官慢走。啊，坐。客官请坐。哎，好。客官慢用。
这枣树高大甚好，是谁家的呀？啊，这个是小的姨丈家里的。姨丈家这棵枣树啊，在附近邻里都是最大的。哦，结出的枣啊，在城里也是最甜的。我这小摊啊，就靠着树上的枣撑着呢。我方才从东面过来，看到那里摩肩接踵，车马喧嚣，那是什么地方啊？那个是齐国的皇家驿馆，定是来了什么贵客，在那儿落脚的。小二结账。哎，来了。娇娇黄杨枝集集枣树，53他怎么说想见？公子怎么了？月儿，谁是月儿？月儿，楚国的公主。公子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子歇，我是黄歇。黄歇？对，我是黄歇。我是黄歇。我是黄歇。月儿，黄歇。黄歇。月儿。